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啊！欢迎你来到一号真相台啊。郝海东啊，人称好的傻子是吧？郝海东、叶昭颖夫妇呢，真是这个让我们啊，这个跌破眼镜啊！他们俩呢，竟然被老郭呢拉入了所谓的新中国联邦啊，这个反共的团伙，成了这个叫总统的。新中国联邦第一任总统的候选人及第一夫人候选人是吧，这老郭说的嘛，对吗？那位说了，这新中国联邦什么时候能成立啊？我估计等这个好的傻子夫妇坟头上的草啊都参了天了啊，也成立不了啊，这是一个永远也无法实现的总统梦。那位说，好的傻子真傻吗？郝海东一点都不傻啊，郝海东从小就是个骗子。啊，这个为什么这么说呢？啊，他在国内是怎么跑出来的，朋友们？啊，实际上郝海东是国内的时候最早呢，他打着这个薄熙来马仔徐明的旗号，因为他在大连嘛，啊，他帮着这个薄熙来的马仔徐明已经在监狱里边爬了烟囱的那位啊，这个打着他的旗号给他干了不少事儿。啊，当了徐明的不少年的马仔，他看到徐明啊做生意做得风生水起的是吧，也想跟徐明学，可惜呢自己啊好的傻子是没有任何的文化的啊，没有任何的文化，就可能跟老郭一样小学都没毕业是吧。这个人呢，当然不是说没文化就做不了大生意，很多的富翁都是没文化的啊，但是呢人家有情商啊，有智商还加上情商，知道吗？没文化不代表没有智商和情商，好的傻子是三无人员啊，文化、智商、情商全无，对吧？就靠什么呀？脸皮厚啊，不要脸啊，就是这个永远不射啊，临门软掉，对吧？这不是在踢球的时候他就这风格是吧？所以说永远也不进球啊，在商业上也是如此，说学着徐明是吧，在中国各地办了好多的什么服装啊、鞋子呀、啊这个什么农场啊，只要他想起来就办什么。可是呢，办什么倒闭什么啊，办什么赔什么。后来呢，就欠了一屁股这个法院的烂账啊，就是比如说他办这公司，他以前薄熙来在的时候、徐明在的时候，你说有没有银行的贷款啊？在大连银行有没有贷款啊？在重庆银行有没有贷款？这个重庆可能没有，大连肯定有啊。对吧，肯定有吧，全赔了啊，或者说是挪用了啊，然后呢这个跑到了西班牙是吧，跟叶昭颖啊这两傻好的一块儿去成一傻了是吧，这傻子的平方啊，这夫妇简直是傻子的平方啊，对吗？欠了一屁股账跑出来的啊，然后呢他跟老郭怎么回事，那位说他跟老郭怎么回事，我告诉你啊，他跟老郭应该在北京的时候就认识，因为老郭那个时候有盘古酒店的时候，很多的体育界的明星啊、演艺界的明星啊，经常到老郭那儿去办活动，什么空中四合院什么的。我跟大伙说，我还去过不少次呢啊，什么时尚 party 啊之类的啊，在空中四合院那儿啊，很多明星。所以说，老郭肯定是跟好大傻子是认识的啊，认识的。后来呢，跑到西班牙，是吧？他俩可能原来的时候就不清不楚的干过合伙骗人的事儿，啊，老郭利用一下这个徐明啊之类的啊，对吧？干过合伙骗人的事儿啊，所以呢，轻车熟路啊，又勾搭到一块儿去了，朋友们，又勾搭到一块儿去了啊。所以呢，老郭跟郝海东啊，这是俩骗子凑一块儿。郝海东他不是蠢啊，他是坏。而且是又蠢又坏啊！这个现在郝海东跟老郭的通话录音被这个 Sara 又给放，这个再出招吧，再发功吧，把录音给放出来了啊！大伙儿就听一听老郭和好的傻子他是怎么谋划的啊！当初。是怎么谋划的，是吧？萨尔现在是一招接一招啊，掏钢的招是一招接一招。东帝的这个态度很诚恳啊，意志很坚决啊，
我们影妹妹也愿意为新中国联邦啊开辟新的时代啊。到那时候咱们募捐啊 GTV 上面咱们就搞即时直播啊，这100块钱起价，我相信弄个180亿美元没问题啊。这个咱们新中国联邦人不打妄语啊，说话算话，微针不破啊，可别忘了今天语音啊。我靠啊，发财的机会来了，七哥啊，战友们把钱准备好啊，我也得好好练练身体，不是练练这个节奏是吧，这个体力分配最后掌握好对吧。我靠，甭这个叫什么10亿美金是吧，弄完10亿这个欧元的，我听说欧元应该比美金贵啊啊，这个又有动力了啊，就像当年这个叫什么呀，职业化了啊，可不是体工队了，哎，职业化了，谁有能力谁签大合同。大伙儿听见了吗？这是当初好的傻子和老郭啊一拍即合，老郭告诉他了，你跟我干吧啊，然后呢我们就开始这个募捐吧啊，我们办直播募捐，你出来啊，你当这个新中国联邦的大总统啊，你夫妇俩是吧出来，然后呢我就在背后帮你们骗钱募捐啊，弄个180亿美金是吧。这好的傻子一听还真信了是吧，因为老郭以前的时候说实在的在国内啊不值得，就是这个就叫郝海东啊不得不信他，知道吗？因为什么？因为当时盘古酒店是他的，老郭那属于百亿富豪啊是吧。然后呢好大傻子一听弄个180亿美金，我们夫妇俩怎么也得分个30-40亿美金吧啊，兴奋了，你看他兴奋了是吧啊，哎呀老郭呀，我得好好的锻炼身体呀啊，我要保持着旺盛的精力骗钱呐啊，这个180亿美金最好弄180亿欧元啊，欧元呢比美金还值钱，你看这好大傻子比老郭都贪婪是吧，他比老郭都贪知道吗？老郭说美金，他说是欧元，要骗180亿，呵呵，听见了吗朋友们啊。所以这好的傻子其实他就是老郭的一个同案犯，诈骗的一个同案犯知道吗啊。所以他在国内也一路骗，跑到海外来跟老郭也是在一路骗朋友们啊。别这些被骗的蚂蚁们，我还是再进一步的提醒你啊，我还是再进一步的提醒你，一定要报案。很多正义的网友啊都在苦口婆心的劝告你们啊，你比如说推特上有个非常正义的网友啊，老虎 Tiger 是吧，他一直在提醒蚂蚁们一定要加快报案啊，立案举报，靠你们自己啊。这个 SEC 啊作为美国的这个联邦证券法的民事执行机构啊，他呢要跟 FBI 协调配合的啊。 SEC 的调查一般呢是与刑事调查同时启动，同步推进，协同发力，对涉案人的会同时采取 SEC 的调查措施和刑事强制措施啊。而且呢他们这个与其他的执法部门还会证据共享啊，并注重跨境执法是吧。然后呢1934年的美国证券交易法授予了 SEC 和联邦法院在特定的情形下对发生在美国之外的违法行为也要进行域外管辖知道吗啊。所以这个好的傻子啊，你作为深度参与郭文贵这个骗局的同伙是吧，不要以为你在西班牙啊美国的这个SEC 和 FBI 就管不着你了啊，好大傻子，你记住了啊。这个比如说啊啊，那个 SEC 啊和美国的司法部在全球有这个联合的啊这种法域的执法权啊，将会将全球的这些金融诈骗主犯和同伙一网打尽。比如说举一个案例啊，这个 SEC 和美国的司法部指控当事人啊 Roger Knox 啊，这个然后呢利用50多家空壳公司
啊，然后呢与他人一起参与了一项大规模的全球证券欺诈和串谋实施的欺诈计划。啊，净赚了多少钱呢？164个 million， 也就是1亿6400万。啊，2020年的1月13号在波士顿联邦法院认罪啊，所有的串谋人也被宣判了。啊，当事人罗姐和其他公司一起经营着一家据称位于瑞士的资产管理公司。啊，改名好几次，通过一个复杂的汇款系统将证券欺诈的收益一共是1亿6汇给了美国和其他地方的同谋者，掩盖了资金的来源和性质。此案的这个整个的情节和郭骗及其诈骗团伙的行为模式几乎一模一样。啊，我告诉这个大家啊，这个证券的欺诈罪在美国最高的监禁一项是20年啊，一项记住了啊，一项是20年，你要如果同时有10项的话就是200年啊，然后呢这个监督释放3年和罚款500万美元啊，串谋实施证券欺诈的罪名最高可判处5年徒刑3年监禁释放啊，还有25万美元的这个罚款，是总收益或总损失的2倍。联邦地方法官啊会根据美国的判刑指南还有其他的案例法啊案例的这种判刑来这个因素是吧，来这个判刑，明白吗？啊，所以说老郭和好大傻子，你们这个串谋诈骗的团伙，你们能判多少年呢？如果是有一个蚂蚁报案了啊，最高可以判20年，加上这个金额，好大傻子和郭骗子，我估计这辈子得在美国的监狱里度过了吧？啊，是吧？啊，所以说朋友们啊，这个蚂蚁们啊，你们现在唯一的出路，重要的事儿说三遍啊，就是报案报案报案，唯有报案才有一线可能拿回你被骗的钱。我现在都为你们着急，为什么呢？谁最先报案，谁排在了 SEC 还钱名单的前列，知道吗？因为老郭的钱已经是有一部分还给了这个他骗的阿联酋王储了，对吗？那些钱肯定是要不回来的，美国证监会也追不回来，知道吗？剩下的这些钱里边，资金池里边，朋友们，谁先报案，谁能拿回的就更多呀！你们怎么就不明白这个事儿呢？啊，好，谢谢大家，这期咱们就聊到这儿，下期再见。